洗一遍够了吧？啊，洗一遍就够了。咱没多少水，别浪费，啊，打水不容易，打水得开车去的。啊，迪友大哥，今晚今天吃鱼，对的，一切哥。3菜4个菜。香锅别人钱。肉炒蘑菇。我捡的那么香锅，我那香锅几十块钱一斤的，你说？我们抓的虾。你跟我说香锅别乱捡，那香锅这很好的，我吃过了，我先吃的。虾啊，河虾，今天搞了1斤，这个1斤多。我捡的正完全叫苦这鱼煮豆腐。苦蘑，我那蘑菇，这蘑菇，你捡蘑菇的时候，那个蘑菇上面它有虫子可以吃，它叮的话，那个蘑菇就没毒，知道吧？你说蘑菇长得很好看，那毒蘑菇你看。哎，感谢我迪友大哥，谢谢我迪友好大哥送的墨镜带大哥你去晒，祝大哥发动，哎呀，发薪水，发动了，追一点。感谢大哥。跟我眼睛。水手上有水。大哥，你说这个。把电饭煲拔掉，电拔掉。这熟了就可以拔了。跳过了，跳过让你不用开盖，让自己焖。欢迎东哥。东哥，灯牌你也不点了，现在你也灭了。你不是上次你给我吹的那么大牛，你给我怎么地的？你先给我来个摸一整天看看，东哥，就这么好吃，鱼这自己抓的鱼，还有虾地龙逮的一条鲶鱼，鲶鱼，这煮，可开煮，骨头可能煮那味道能煮出来，啊。多炖一会儿，这豆腐也越炖越好吃。你抓的像地龙抓的鱼，哇塞，切菜，那边盆基本上都是跟狗在一起。洗过的样子。洗也不行，洗这狗但凡一整的话，这盆就不要。我的盆所以说我都放起来，离狗远。不能让狗糟蹋了。豆腐多炖好吃，越炖越香。肉今天肉可以煮，肉也可以煮进去，肉也可以煮。肉是煮好贵，肉是炒香肉。虾什么的。我肉切起来，给它切。要放点葱怎么样？多点水，放点水。放点葱啊，香菜不要用吗？香菜怎么放呢？我刷锅的呢？我在那对啊。啊，这个香菜不贵啊。刚才有2个人看见我放地龙，说：“哦，我干嘛？”
不要把我地种拿出，一般人不会拿。肉就是肉，不要切太薄啊。啊，一般人不会拿的。这里好，网上还有好多人在那钓鱼，夜钓的，夜钓鱼，夜钓有好钓呀，7、8厘，冲，那炒然后鱼的感觉，都没有，太皮了。啊，陈上哥怎么说？回答问题，杀个不可能。12块钱。景德镇不经过啊，不经过。你要请我吃饭吗？吃饭你单跑几百公里也不行。不是，大哥可以开车过来，开车过来，几十公里。开车过来找你。啊，到时候再说吧，现在还早。现在还早啊。过年了啊。对啊。等我到那里都快过年了，安徽都经过。江西。江西都快到我家了。景德镇过去就取出了。辣椒。应该在哪呀？啊，这香菜吗？这个。哎呀，真没得意思。要懂得生活是吧？有菜要懂得生活，对吧？好，有青菜放。盛不放进去啊？啊？哎，放一点点。好，够了，就放2个叶子得了。你们那炒香菜。啊，炒香菜。再放2个炒香菜啊。这是用大盆。啊，那带那个都回扣了。鸡精放了，最后。美美啊，美美的一餐，我操！昨天我尝过了，想吃。昨天完了，我这一点胃口没有，我看啥不想吃。你吃了几个骨头？吃2个啊？有吹风机不？这个有吹风机。有鼓风机。鼓风机有。加柴。加了呀。掉了。这不能整那啥，就是往上一扎柴，刚刚。我们塞进去，快糖往塞进去。它会掉的。好，就上了。来一点点，辣够辣了，辣够了。那洋葱，不要搞这，还搞啥脚洋葱啊？咱能吃多少啊？生吃是吧？生吃。
到时候讲东西融化，都里边了。你看这个东西，到时候明天熟会可以。